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我是幻之。有句话说得好，“山不在高，有仙则灵。”啊，这个仙呐，哼，虚无缥缈，所以幻之宁愿把它改成"有宝则灵"。哈，这不，在湖南省郴州市有一座山，它既不够雄奇，也不特别秀丽，可是它呀，在当地却偏偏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为什么呢？因为当地人都传说呀，在这座山里边藏着一个天大的宝藏。这里既不是都城，也不是皇陵，那么这个宝藏究竟从何而来，又是何人所埋呢？这就是当地传说的那座山，叫做岳峰山。山上有个洞，这个洞呢不仅地形错综复杂，而且还遍布钟乳石。这些钟乳石历经千年积淀，形状各异，景象是十分的壮观。传说啊，有一条巨龙住在里边，因此当地群众把这个洞称之为神龙洞。这个神龙洞呢，不仅高大幽深，而且阴森恐怖，里边时不时有毒蛇和野兽出没，所以平时啊根本就没有人去。可就在前不久，一个大雨过后的夜晚，几个神秘的身影却鬼鬼祟祟地登上了岳峰山。他们不顾山路崎岖和泥泞，深一脚浅一脚地穿过密林，直接走进了神龙洞。山洞里空旷开阔，漆黑阴冷，还有一股子腐臭味儿。这几个人点起火把，壮着胆子向山洞深处摸索前进。他们边走边寻找，似乎想要在洞里找到点东西。借着火光，突然一个人在岩壁上发现了什么，于是其他人迅速围拢过来。很快，他们抬起地上一个石板模样的东西，匆匆离开了山洞。月黑风高的夜晚，这群人为什么要偷偷摸摸来到山洞里面？他们究竟是什么人？他们在岩壁上发现了什么？离开的时候抬走的又是什么东西呢？原来啊，这个神龙洞不仅模样奇异，而且当地世代相传，山洞里边藏有无价之宝，著有精密公式，只不过以前的人们从来没有把这个传说当真。不过这回还真有人打起了神龙洞宝藏的主意。14村是岳峰山下一个小村庄，村民们祖祖辈辈生活在这里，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生活是波澜不惊，安静祥和。可是不久之前，有一个消息就像是一声惊雷，很快就传遍了整个山村，彻底打破了这个村庄的宁静。原来啊，那一夜悄悄上山寻宝的几位神秘人就来自14村。虽然他们相约彼此都要守口如瓶，可是这个世界上哪里有不透风的墙呢？他们在神龙洞里找到了一个无价之宝的消息，不胫而走，而且还越传越玄乎。虽然当地一直传言啊，山洞里有无价之宝，但是谁也没见过。现在真有人找到这无价之宝了，这可勾起了大家的好奇心。这个无价之宝究竟是什么东西呢？哎，这块石碑就是村民们说的无价之宝。可不论横看还是竖看，怎么看也看不出它有什么特别之处啊。其一，石碑它的材质并不罕见，既不是玉石，也不是大理石等等这样的名贵石材啊，不过是最普通的青石板。其二，石碑的造型极为简陋，没有任何的装饰，但是当地的村民却100%确定，这就是无价之宝。那莫非这块石碑上别有乾坤吗？因为我呢，在这里呢，生在这里，想那里碑，因为呢，我是读书人呐、啊，就晓得像这个是你需要的话呢，这个就是文物保护啦，这个是无价之宝。出于慎重考虑，我们还是来仔细的再看看这块石碑。石碑根部已经被毁坏残缺了，碑上的碑文呢隐约可见，但是因为年代久远，石碑表面已经被风化得十分严重，字迹啊难以辨认。当时我就把这字看一看，
认不得的，那平了。另外他们那都认不得，因为我就认得繁体字，喊我来看，一看一看那也认不得，因为那字平也没有痕迹的，没有痕迹的，就是认不得的。既然石碑上的字迹已经看不清了，自然也就无从考证它的年代、来历等等这样的信息。但是邓老先生说的如此肯定，那一定是有原因的。作为土生土长的当地人，他是不是听到过什么祖辈留下的与这山洞有关的传说呢？还真猜对了，他的确和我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农民起义太平天国运动有关。1852年6月，也就是清咸丰二年，太平军进入湖南，因为多日的连续作战，部队大量的减员，能够作战的只剩下5-6千人。于是首领洪秀全决定在郴州做短暂的休整，并且在当地广招兵勇，募集粮草。但是没有过多久呢，清朝的军队便前来镇压，于是两军在岳峰山展开了激烈的战斗。相传洪秀全的妹妹洪宣娇就战死在这里。老一辈讲了，他们是洪秀全的妹到，因为成立派军以后，就是带些到我的来，以后在战场上死的了，就是听到了到这个。根据村民们的说法，当年洪宣娇战死在这里之后啊，就被安葬在了神龙洞里面，这块石碑就是他的墓碑。这个说法到底靠不靠谱啊？哎，咱们先不着急啊，在分析这个说法之前，我们还是来了解一下洪宣娇其人。相传洪宣娇是洪秀全同父异母的妹妹，在洪秀全的父亲洪国猷去世之后呢，家道中落，儿女们为谋生各奔东西，洪宣娇则流落到了一个草台戏班子里边，四处卖艺为生。后来机缘巧合呀，洪宣娇结识了当地一个殷实农家的孩子萧朝贵。萧朝贵倾慕洪宣娇貌美才艺高超，不仅为他赎了身，还娶她为妻。后来洪宣娇听说洪秀全在广西建立了拜上帝会，便与萧朝贵一起投奔了洪秀全。凭借着妻荣而夫贵啊，萧朝贵凭借着这个居然坐上了太平天国的第四把交椅，西王嘛。不过还有另外一种说法啊，说这个洪宣娇啊原名叫杨云娇，并不是洪秀全的亲妹妹，洪秀全因其曾当众号称为天父之女，于是认她为玉妹，然后才改名洪宣娇的。两种说法虽然存在出入，但是呢，有两点是相同的，甭管是亲妹妹还是干妹妹，洪宣娇确实是洪秀全的妹妹啊，太平天国的长公主嘛。另外呢，她还是西王萧朝贵的王妃。不过洪宣娇在太平天国当中呢地位崇高，不仅仅是因为她的身份啊，更重要的是因为她骁勇善战。洪宣娇在太平天国的创建及成长的过程当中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是洪秀全和萧朝贵的得力助手，人称萧王娘。她也是中国历史上众多充满传奇色彩的女性之一。洪宣娇啊，艳绝一世，英姿飒爽，善使双刀，率领数百女兵是骁勇杀敌，战至酣时还解衣纵马，出入满清军内，令清军是闻风丧胆。因此洪宣娇成为拜上帝会的核心人物，在女会众中影响很大。洪秀全把她列为楷模，曾号召男学冯云山，女学洪宣娇。那冯云山什么人物啊？那可是太平天国的第三把手，为太平天国的建立立下了汗马功劳，能和他并称啊，可见洪宣娇啊在洪秀全心目当中地位有多高了。看了洪宣娇的简历，不禁想起了沙家浜里那句唱词，这个女人不寻常啊。作为一位在太平军里边如此举足轻重的人物，如果洪宣娇当年真的是战死岳峰山，那么毫无疑问太平军当年一定会厚葬这位西王娘娘。可如果面前的这块石碑真的是她的墓碑的话，那未免也太简陋了一些吧。神秘的山洞石碑疑为无价之宝，村庄流传的故事暗藏宝藏之谜，
深山古洞究竟是王妃墓冢还是另有实情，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我们说到当地流传的一个传说，说是天王洪秀全的妹妹洪宣娇战死在郴州的岳峰山上，而且史料上面也确实有明确的记载。1852年5月，清军和太平军在郴州发生了激战。8月，西王萧朝贵听说长沙兵力空虚，率精兵3000作为先锋奔袭长沙。太平军昼夜攻城，终因兵力太少未能破城。萧朝贵身先士卒直旗督战，不幸重炮身亡。所以当太平军在湖南境内遭到清军的阻击和围剿的时候，洪宣娇极有可能夫唱妇随，跟随萧朝贵左右一同作战，并且是相继阵亡。既然是这样，那么洪宣娇的确有可能被就近下葬。不过石碑上的字呢，已经被磨损的模糊不清，无法辨认了，怎么证明它就是洪宣娇的墓碑呢？坟墓有，求我祖祖到哪里可得？但是下是下去合适呢，就是合适。他可能有爬到我外头个坟墓呢，他是不是改换过那个事要有呢？对于这个疑点，邓坤老人的解释似乎倒也说得通啊。那么我们可以试着设想一下事情的经过。当年洪宣娇战死之后，洪秀全立即为他刻立石碑，并将他埋葬在了神龙洞之中。但是由于担心洪宣娇的墓会被清兵啊挖掘毁坏，所以墓葬做得十分简单，并且在碑文上也不敢写明是洪宣娇的墓，而只刻了一个和字。在中国历史上，为了避免陵墓被毁坏和偷盗，有很多这样的例子，要么想尽办法隐藏起来，要么混淆视听啊，让人摸不着边际。比如说成吉思汗陵实行密葬制度啊，即埋葬地点不立标志，不公布啊，不记录在案。还有曹操的72遗冢啊，等等等等。不过呢，如果真的是这样，墓碑上面为什么要刻一个和字而不是其他的什么字呢？难道这个和字有什么寓意或者是某种暗号吗？根据现有的情况推断，如果神龙洞里确实有洪宣娇被隐藏起来的陵墓，那么无价之宝就不是这块石碑了，而是洪宣娇之墓。因为作为太平天国首领洪秀全的玉妹，洪宣娇的墓葬中必定会有价值连城的陪葬品。不过对于这样的猜测，一直认定石碑是无价之宝的邓飞老人却有着不同的看法。我们也听说洪秀全的妹妹是在这里，没有这个说法。根据邓飞老人掌握的情况，洪宣娇的遗骨是不可能埋在神龙洞的，因为神龙洞啊，当年是清军抵御太平军进攻的据点，啊，不仅驻有重兵把守，而且还修建了坚实的工事，易守难攻。太平军从来就没有攻入过神龙洞，怎么可能把洪宣娇埋在这里嘛？啊，所以他认定石碑和洪宣娇啊没有半毛钱关系。他坚持把石碑看作无价之宝，是因为这上面记载着一段珍贵的历史。太平天国军队可能不是多的东西，那是清兵清朝的兵多的东西，太平天国的在外面，那山的对面就是跑的是清军间谍了，他就是反手了。如果事实真的像邓老先生所说的，那么这块石碑就不可能是洪宣娇的墓碑，而是清军所留。当然所谓的宝藏一说呢也就不成立了。可是当年清军为什么要留一块石碑在洞里呢？当时那个政府啊，他组织这些地方武装配合这个清军啊，一起给攻打这个洪秀全的时候，就是谁处理你啊，就好像一个现在的一个功德碑的形式，一块当地民团武装的功德碑。哎，这个说法显然与洪宣娇墓碑之说是大相径庭啊。不过似乎也有几分道理，当年太平军所向披靡，势如破竹，腐败的清朝的正规军，也就是所谓的陆营啊八旗啊，就根本不是对手啊。咸丰皇帝无奈啊，只好下放全线，号令各地自行组织啊，练乡勇，保护家乡。
地方乡绅是纷纷响应啊。你像湖南的曾国藩就打造出了大名鼎鼎的湘军啊，后来成为太平天国运动的终结者。所以啊，在打了胜仗之后，湘党啊，为了这些地方武装树碑立传、歌功颂德啊，那也是有可能的。说到这里呢，围绕着神龙洞宝藏的谜团是越来越多，真相也变得是扑朔迷离。都是村里的老人，一个说石碑是太平军立的，一个说石碑是清军立的啊。事情出现了两种截然相反的说法，看来解开谜底的关键呢，嘿嘿，还在于这块石碑本身。这块石碑到底是不是无价之宝？它是否是萧王娘洪宣娇死于当地的物证？岳峰山上的神龙洞里到底是谁留下的公事？众多的谜团又该如何去破解呢？石碑上的字已经被磨平了，难以辨认，所以想从石碑直接入手解开谜题几乎是不可能的。到此为止，所有的线索似乎都断了，调查陷入了僵局。这个时候，村子里的另一位老人提供了一条重要的线索，他说啊，当年为了抵抗太平军，当地民团派重兵驻扎在神龙洞中，而且还留下字迹为证。这些字呢，其实咱们节目前面已经提到过了，就是进山洞的村民在岩壁上发现的那些模糊字迹。那么这些字迹里会不会隐藏着什么有用的信息？它能带着我们找到神秘石碑的真相所在吗？石碑的来历众说纷纭，岩壁的字迹成为新的线索，专家的介入能否揭开石碑的神秘面纱？深山古洞无价之宝的真相到底是什么？经典传奇继续为您解密。上一节我们说到，在调查陷入困境的时候，有人提到了之前村民们曾经在山洞里的岩壁上发现了字迹，据说这些字迹是清军留下的。在石碑上的字迹模糊不清的情况下，这些岩壁上的字迹也许就是揭开谜底的关键所在了。那么这些字迹写的究竟是什么内容呢？这个地方呢，那个民风比较彪悍，这相勇的战斗力也特别强，所以太平军过来的时候呢，那遭到了很顽强的抵抗，那个是战斗打得特别的惨烈。那个洞据说有九层，那个里面啊有九层，还有水，所以躲进去以后，你几天几夜啊，那洞口又小，几天几夜他都可以待在里面。因为太平军他是过贵阳的时候，他只是路过，他不能待得太长，后有追兵，所以呢他只能是短暂的时候往那里过去的时候，他想占领那个山洞，但是没打进去。那个乡友们啊，在那个洞口啊就起了一些防御工事啊，拼死的抵抗。原来啊，这个山洞是当地乡勇们抵抗太平天国而建立防御工事的地方，这里民风剽悍，我们从晚清湘军的历次战事当中可以看得出来，吃得苦，霸得蛮，舍得死啊，这种湖湘精神使得湘军战斗力是特别的强。看着这些遗留的工事，我们可以想见当时的战斗是多么的激烈。那么岩壁上的字迹又写的是什么呢？根据刘专科主任多年的研究，山洞岩壁上刻的字儿实际上是一副对联，上联是众神运卧人心固，下联为树勇当君则胆寒啊，古音读则嘛哈，其实就贼了。横批呢是护国佑民，对联之后呢留名为穆恩李本坤，时间为咸丰九年己未季夏26日。众神运卧人心固，众神也就是他们这些乡绅们，当时他们打过来的时候呢，他们说提早了撤进山洞了，他们这个运筹帷幄呢还是很得当，
大家躲在这个山洞里面呢，团结一心呢，这个是很有成效。树勇当军，贼胆寒，大意是说呀，当地的乡勇和清兵啊，抵抗顽强，太平军攻山洞没有攻多久就撤走了，所以啊，这个为之太平军胆寒而逃走啊，是这个意思。而刻下这副对联的李本坤呢，很可能就是当地的乡绅。所以我们可以确定的是，咸丰九年的岳峰山上，太平军与当地士绅组织的乡勇武装发生了激烈的战斗，战斗的结果以太平军失败撤走而告终。那么当地村民说的萧王娘洪宣娇因为战乱而死于岳峰山并埋骨于此这种说法是否有据可循呢？郴州市文物管理处刘专可主任介绍说，因为洪秀全在郴州休整的这一个月内，他派了自己的妹夫萧朝贵领军去攻打长沙，结果被清军的大炮给打死了。为了给萧朝贵报仇，洪秀全又带领全部的太平军出发再去攻打长沙。那么洪宣娇既有可能随萧朝贵先期出发，那也有可能跟随洪秀全的大部队一起行动，所以他战死在郴州一说只是有可能，但没有定论。按照专家的说法，洪宣娇是否来到郴州，是否战死在岳峰山，由于缺乏相关的历史依据，所以不能妄下定论。那么十四村村民所说的石碑能否称之为一个物证呢？它到底是洪宣娇的墓碑，还是当地士绅雕刻的功德碑呢？那块碑它就记载了咸丰元年什么时候太平军经过那里，当地的村民又是怎么样的抵抗，躲在那个山洞里面怎么进行抵抗，他记载了这一段历史。乡民们为了庆祝他们抵抗太平军胜利，这个刻了一块石碑，就是咸丰元年那块石碑，参与抵抗的那些起码是有头脸的这些人的名字。原来岳峰山上的神龙洞实际上是当地民团武装为了抵抗太平军而驻守的据点，里面的炮台呢也是他们修建的工事。在击败了太平军之后，当地的地主士绅为了记载自己的功绩啊，而在这个洞中的岩壁上留下了歌功颂德的对联，随后又找工匠啊，把自己的所谓的丰功伟绩和名字刻在了石碑上，立在了山洞里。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时间对不上啊，朋友们。山洞岩壁上的时间是咸丰九年，而十四村村民发现的石碑上却刻着咸丰元年，那些士绅总不能未卜先知提前刻好石碑吧？这前后8年的时间差又该作何解释呢？那个地方呢，应该说神龙洞打了2仗，后来南京事变以后，韦昌辉他们把东莞杀害以后，结果酿成了南京事变。这个石达开呢，率领10万将士脱离南京政权，往广西啊、云南方向走的时候，又一次路过郴州，又一次打了这个神龙洞，结果还是没有打下来，没有打下来的。这个时候呢，就在神龙洞里面呢，就留下了一副对联。到了这里，事情的真相渐渐浮出水面。岳峰山在咸丰元年和咸丰九年分别发生过2场战斗。咸丰元年的那场战斗之后，当地士绅留下了功德碑，而咸丰九年的那场战斗之后呢，则在岩壁上刻下了护国佑民的对联。所以这个被十四村村民看作是无价之宝的石碑并不是洪宣娇的墓碑。那么神龙洞宝藏传说究竟和萧王娘洪宣娇有没有关系呢？节目的最后咱们再来看。哈哈，其实啊，对于这个洪宣娇这个人物呢，一直存在争议，关于他的归宿也是众说纷纭，围绕在他身上的谜团至今仍然没有解开。有些野史认为洪宣娇在天津之乱中被乱军杀死了，还有人说呀，
洪秀全在平息内乱、杀死杨秀清和韦昌辉的同时，也顺便杀掉了这个能量很大的玉妹。更有一些野史认为，洪宣娇啊是在清军攻陷天津时战死的。还有一种更加出格的说法，认为洪宣娇啊在天津城破后化妆出逃，最后漂洋过海辗转到了美国定居。这估计是小说家演了啊，杜撰的。而根据啊现有的史料，关于洪宣娇的记述呢，绝大多数都止于1855年左右，这是太平军北伐失败的年份。专家推测洪宣娇有可能战死于北伐之战。根据呢是八国联军攻入北京之后，在清军中抢去的宝物清单上就有一盒珍藏的洪宣娇和另一名太平军将领林凤祥的牙齿，可见洪宣娇应该就是战死在同一时期，否则他们的牙齿怎么会放在一起呢？而林凤祥于1855年北伐失利之后被清廷是凌迟处死，至于史书上为什么没有洪宣娇战死的记载，也很好解释。如果是被俘后在北京处死的，那么在清朝的内务档案中必会留下审讯他的记录，但如果是战死则未必会留下记录了。不过这些也都还是推测，相信随着今后考古研究的不断深入，关于太平天国时期的种种历史真相终究会呈现在世人面前。岳峰山神龙洞无价之宝的秘密揭开了，这个无价之宝我认为确实存在，它就是我国悠久的历史文化，是我们不断探索揭开历史真相的坚持，是我们以史为鉴学到的经验教训。好了，感谢收看今天的经典传奇，品经典传奇，读精彩人生，拨打12590-7791了解更多节目资讯。如果您想观看往期节目的视频和在线直播，您还可以在各大主流手机的应用商城当中啊搜索手机江西台，或者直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免费下载手机江西台客户端。咱们下期节目再见。